我们给流水灯添加了2个按钮开关。一开始，8支发光二极管为全亮的状态。当按下一个按钮开关时，流水灯从右向左流动；当按下另一个按钮开关时，流水灯向相反的方向流动。流水灯在 P2 口的驱动下全部点亮。一个按钮开关按下时，发光二极管依次被点亮；另一个按钮开关按下时，发光二极管反方向依次被点亮。通过这个实验，将能学习到单片机的 I/O 口、发光二极管做流水灯操作、单片机检测按钮开关的状态。本实验将使用到的元器件工具有